最近这几年，跨界这个词在摩托车的领域中变得越来越常见，一车多用的概念也成为了现代人购车的需求。一台车最好可以满足上下班时的短程通勤，周末时山路上的骑行乐趣，环岛时多天数的长途旅程，同时最好可以在遇到路况不好的路段，还可以没有后顾之忧的直接骑进去释放压力一下。但是 ADV 大洋越野这界跨的我都觉得是劈腿了。说真的，最初听到 ADV 大洋以及大洋越野这几个字的时候，心里的问号其实比惊叹号还要多出超级多。所以这次我带着怀疑的态度来试乘这一台三洋 SYM 最新发表的 ADXTG， 看看它到底是披着虎皮的大猫，还是实实在在的远古顶尖狩猎者剑齿虎。在开始讲这台车之前，我觉得有必要先来好好厘清这台车的定位。相信大家在看到跨界以及 adventure 这两个词的时候，脑海中的第一个想法应该就是哦，这台车就是要去越野，就是要当跳跳虎，去飞，去跳土坡，最好就是把它骑爆，能多战斗就多战斗那样。相反的，其实在试乘完这台车之后，我觉得这台车主要还是面向两种用途啦。一是市区里的舒适通勤，主要会遇到的情况大多都是短程，走走停停，在人多拥挤的市区里骑乘，最后加上台湾那堪比非铺装路面的铺装路面。二是长距离的机车旅游，而机车旅游又分为单纯的公路旅行以及刺激的冒险旅程。公路旅行就很单纯，以山路、快速道路为主，像是环岛之类的。而冒险旅程则是离开原本单纯的山路、公路，往更深山，骑向各种产业道路、林道，然后惬意的把东西拿出来野炊、露营，甚至是去享受 off-road 上那复杂的路况。而这台车的定位，我不会说它适合越野啦，因为每个人对越野这件事情的感受度都不一样。有些人骑水泥铺装的产业道路就会觉得很刺激了，有些人骑骑会滑动的碎石路面就觉得世界要末日了，而有更多人则是在山里面骑着我连用走的都爬不上去的坡，还可以谈笑风生。所以与其说它适合越野，我更偏好说它适合一般的非铺装路面。一台有着机能性，同时这虎皮下可以让你真的在非铺装路面上骑得很过瘾的大洋。所以这部影片我也会以上面提到这些路况、使用情境来好好聊聊 ADXTG 剑齿虎。外观上来看 ，ADXTG 目前提供双色，有深铜灰，还有瑞牙白。其中让我比较印象深刻的就是这白色，在光线的照耀下，就很像是变色龙一样。而从车子的外观上远远看去，第一眼最吸引我的一点就是这 LED 大灯以及獠牙定位灯。 ADXTG 代表 Adventure Cross Tiger， 全车仿生设计，近似远古猛兽剑齿虎。我自己是觉得车头的部分真的很帅气，一眼就可以看到那霸气又锋利的定位灯，尤其是在过了傍晚时分，看起来会更加凶悍。
整体的造型肌肉感十足，偏向流线型的收尾，一路延伸到车子的屁屁，尾灯看上去则是蛮像字母 M 的。而这组 LED 大灯在晚上的亮度也还算够用，市区通勤晚上都没有路灯的熄兵，再或是被导航带去怪怪的地方，前方的路况一样可以看得很清楚。而其中我特别想说的部分，则是我们平常最常遇到的状况，夜骑山路、产业道路，甚至是林道。这一趟我们在晚上的大约七点多去完水牛坑秘境之后开始下山，在沿途完全没有路灯的情况下，真的蛮暗的。开远光灯后的照射距离大约是五到六个车身。不过如果你的状况跟我们一样，是会很常在晚上到深山里骑乘，那我还是比较建议加装雾灯啦，来让照射范围更宽广一点。而在大灯上方的风镜可以直接手动调整，公路上的高速骑乘非常有感。而在土路上则是可以替你挡下不少沙子。好，接下来我想要补充几点，就是这个风镜呢，它有两段可以调，那两段的行程我记得好像是92毫米吧。调到高的这一段之后呢，我觉得它在西滨上面骑乘骑乘起来的感受呢，真的非常的舒服，可以帮你挡掉超多风的。另外一点是分离式的这个方向灯啊，我目前啦，在我想象中，以我的使用状况来说呢，我应该是会很常去骑林道的，那林道呢就一定会有倒车的情况发生，所以这个分离式方向灯呢，不需要整片车壳直接换掉，所以这一点呢我还蛮喜欢的。那剑齿虎整个车头的部分呢，虽然说它的外观我很喜欢，但是呢我觉得有几点呢应该是可以改进的，例如像这个大灯还有它定位灯上面的这个保护键。因为我们在骑乘林道的过程中啊，假设骑你前面这一位呢，油门给它补得凶一点的话，哇，那这个后轮喷出来的石头呢会喷超级多。那这个石头在喷出来之后呢，我觉得如果直接打到这个大灯还有定位灯上面的话呢，可能很容易就会造成它的破损。可能也有厂商啦，现在已经在研发，就是可能一个灯膜啊、灯壳啊，我觉得呢这样对大灯的保护性会比较好，至少去骑林道的时候就不用怕说可能很容易就爆掉了。那同理，定位灯的位置再往里面一点点的话呢，就是什么？就是水箱。那这个水箱护网呢，应该也会有厂商很快就研发出来了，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倒是还好，不是太大的问题啦。简单说完外观，接下来我想要直接来聊一聊这台车的核心引擎、车架、悬吊、摇臂这四个核心，也是让我觉得这车的操控性、稳定性、舒适性以及在刚性上都有别于我所骑过大洋的关键。三洋的 ADXTG 剑齿虎使用了 399cc 水冷四行程单缸 AAE 自适应引擎，在5500转的时候有 3.5 公斤米的最大扭力，7000转的时候则有35匹最大马力。同时这颗引擎也搭载了双机油泵、双平衡轴、双节温阀以及 Hyper VVS 可变气门系统，大约在5500转的时候会自动切换。公路上来说，实际骑乘起来，因为我真的不会骑到太紧绷啦，所以也没有真的很消吹的下去跟它拼命，只是很单纯的依照我平时的骑乘习惯在骑。市区里的骑乘一直等红灯的情况下，风扇的声音其实蛮小声的，而如果想要超车，你也不会感觉到气好像一下子就没了。红灯起步之后可以很快的摆脱车阵，甚至很多时候连 VVS 都还没有切换过去，我就来到了下一个红灯。同时因为车身的宽度其实并不会太宽，所以在红灯的时候你也可以很轻松的穿越停等红灯的车辆，直接骑到最前方。长行程的悬吊在台湾的公路上作动起来很舒服。哇，过那个潮化线真爽。不过我觉得比较可惜的一点就是它没有定速巡航，在遇到区间测速的时候会要花更多心力骑乘啦。总而言之，在公路方面，一台 ADV 该有的舒适性我觉得在 ADXTG 上是合格的，而在土路上才是让我惊喜的开始。
身为一台 ADV， 就是要在铺装路面与非铺装路面之间切换骑乘。而对我来说，其实大多时候我骑公路就只是为了要去某一条土路玩，所以在土路上面的表现，其实我会看得比在柏油路上还要重很多啦。说真的，一开始我对 ADXTG 在土路上的表现真的完全不抱任何期待，毕竟现在打着跨界两个字在销售的车款，相信大家也看得很多了啦，怕太多的期待最后受伤害的是自己。而要讲它在土路上面的表现，我觉得这是有几个关键，除了刚刚说的引擎特性之外，一定要额外提到 ADXTG 的传动系统，透过湿式多板离合器传递到链条，可以有效减少离合器打滑，甚至是离合器过热啦、烧离合冒烟的情况。而这一点在这一次骑乘过程中最直观的感受，我觉得就是在冲坡以及鹅卵石的路面上。在水牛坑以正常骑行方式，这种小坡基本上都是轻轻松松可以上，而绕了几圈之后，我也在坡中刻意的回油，接着马上再补油门，动力也可以马上重新衔接。这一趟我们也直接骑进溪中，这些会滚动的鹅卵石其实不算太大颗啦，大小每颗大约是比拳头再大一点点而已，整条路段也不算太长。但是我自己是从来没有想过我有一天竟然会骑大洋来这边搞。而骑乘在鹅卵石路面上，后轮会很长，就这样陷在石头堆里。想要脱困，就必须要给大油。而遇到大小不一的石头，在没办法高速骑乘过去的情况下，又会不断的收油补油，收油补油。离合器在面对这一类高负载的工作，其实也会蛮容易就冒烟了。不过在这整个过程中，直到我骑出了这鹅卵石堆，我觉得 ADXTG 的传动系统整体来说，真的如同官方说的稳定。土路上油门直接一拜，动力结合的非常直接，同时顺畅，也可以瞬间喷出去。好，讲完了刚才那些之后呢，接下来我想要稍微介绍一下这台车的电控。这台车的电控呢 ，ABS 跟 TC。那 TC 呢，在我这次试乘当中，只要我有进土路的话，我绝对都是把它全部关掉的。那回到公路上面的时候呢，我才会再把它打开。只是 ABS 在这台车上，我觉得也蛮可惜的一点就是，它没办法关掉。我觉得啦 ，ABS 没办法关掉，真的是蛮可惜的。尤其是啊，当今天我们的路段有可能啊，爬完了上坡，然后原路折返的时候呢，我们的上坡就会变成下坡。那如果今天这个下坡是陡一点的话呢，你后轮的 ABS 又没办法关的话，万一车速太快，这个就会有一点我觉得小小的危险啦、啊、哦，所以因为我还是比较习惯就是在骑乘土路的时候都是把后轮的 ABS 都关掉的。而车架悬吊摇臂的部分，有别于传统速可达的吊挂式引擎车架， ADXTG 使用的重心更为集中，车体刚性更加的固锁式引擎车架。这车架带给我最大的感受，重心更低更集中，车体的强度也让我在土路上面觉得说我好像可以再极限一点。悬吊方面，前面使用了铝合金双三角台，搭配 140mm 形成的41星倒立式前叉，后面则是单独做了个铝合金摇臂，搭配 113mm 形成的六连杆中置避震器。前后避震器的支撑性很好，在这几天试乘的过程中没有任何一次触底，同时在草堆里沙滩上的骑乘，后轮也一样稳稳贴地，没有多余的作动或是反馈。在动态骑乘上，相比我之前骑过超过200公斤的车来说，原地回转真的超轻松。遇到稍微凸起来的小土坡，即使速度不快也可以很轻盈的小跳起来通过。当前后轮回到地面上的那一瞬间，你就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整体车架的强度是非常足够的。以这次骑乘非铺装路面来说，可以玩得很过瘾。
好，那我这边再稍微补充一下好了，为什么这一次在聊 K 的时候，我没办法用比较快的速度去骑，包含像是在水牛坑的时候也是。我觉得这一台车虽然说它的重心很低，它很好骑没错，但是我觉得它有一个对我来说我最 care 的一点，就是它的离地高不够高。像我在水牛坑的时候，那时候我就试着想要全油门，当今天水牛坑下面有一个凹洞在凸起来哦，凹凸不平的路段的时候呢，我不得不减速。因为如果我今天想要用一个很快的速度直接干过去的话呢，一开始我是这样干没错了所以呢这个底盘哦就稍微去碰到了这个土坡的最上面，蹦一声。后来在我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在过这个土坡的时候呢，我就会开始减速了。如同我们刚才提到这个大灯保护键，它目前呢原厂好像是没有下护板的。那根据这一点呢，我当下其实我有问了SYM 三洋他们的工作人员，那工作人员给我回复呢，就是目前下护板已经在研发了。我觉得啦，如果今天他下护板真的有出的话呢，那你绝对一定要装这个下护板。刚刚你们看到的骑乘这个草地啊什么之类的路段的时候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就是他没有后避震的那个挡泥板，所以今天当后轮在高速转动哦，卷起来的所有沙尘啊、灰尘啊，它是会直接往你的避震器去的。那这个呢，就跟刚才的保护键、哦、大灯、水箱护网、哦、下护板是一样的。我相信到时候一定也会有厂商来做，所以这个也不是什么大问题啦。我只是依照我自己的骑乘过程中我看到的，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而已。这台车的核心从引擎、摇臂、车架、悬吊，真的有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骑进非铺装路面，你会很明显的感觉到，哎，好像真的跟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其实真的硬要说的话，每一台车一定都能骑进非铺装路面啦，也一定能做出飞跳动作，甚至是撩 K。 但是在这过程中舒不舒适，能不能真的让你完全没有担忧的下去玩，那又是另外一个问题了。可以骑跟骑得很舒服毕竟是完全不同的两回事。同时也因为它是大洋没有 clutch， 所以在非铺装路面的骑乘中对新手来说真的很友善，不太需要去注意什么右脚后刹车啦，或是什么油门还有离合器的配合，右手无脑吹，左手无脑刹就对了。光是这一点我就觉得真的超级适合没有玩过土但是很想要尝试冒险旅游非铺装路面甚至是林道，但是却怕技术不够的骑士了。位在驾驶舱的车辆开关只有简单的三个按钮，电门、油箱盖以及椅垫开关。在开关底下则是搭载了 QC3.0 的 USB Type A 充电孔，加上我觉得很有质感同时功能丰富的 Keyless。 钥匙没电的时候可以直接靠近仪表下方来启动车辆，同时车厢的实体钥匙也直接整合在上面了，忘记车子停在哪也可以直接通过钥匙寻车。油箱容量13公升，这次我没有特别去记油耗啦，只知道签到车的时候油表大约是4格，在公路上顺顺骑，进土路后油门吹得比较大一些，可以全油门的路段就全油门再骑，最后骑到第三天去加满大约是230几块，油耗这部分可能就要再找时间测试。而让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在这油箱旁边还做了一个让你在加油的时候可以放油箱盖的孔位。仪表部分采用 LCD 高反差仪表，按键简洁，时速、转速、油量、水温、里程、电瓶电压资讯还算是充足啦。仪表上方还很可爱的给了一个小遮阳板，骑乘的过程中车辆资讯一目了然，也不需要把头低而抬下去就可以看到仪表板了。车把惯座高度、把手角度也都可以调整，而以我的身高176公分，这原厂的车把高度、角度我觉得还算是舒适啦。这次骑乘过程中，在我第一次实际跨上车后，我的第一个感受，在静态的时候要把车子从斜停状态切换到直立状态的那一下真的很轻松。同时 790mm 的座高，以我176公分加上55升的身高，在车上单脚平踩地面完全没有问题，座高真的算是超亲民的。椅垫下方则是32公升的置物箱，这个置物箱也刚好可以完整的放进我的鸟帽。同时如果今天是野炊的行程，那这车厢里也能同时放下一大罐水、锅具、炉具、碗筷、瓦斯炉以及5包泡面，最后还可以让你加6颗蛋，很能装啦。
而公路上在骑乘长途的过程中，可以靠在这椅垫上的小腰靠；而在土路上站姿骑乘，一开始在看到这脚踏板，虽然说上面有软软的止滑垫，但心里其实还蛮怕骑到一半的时候车靴在上面会滑掉的。不过这一趟不管是骑到溪里、碎石路面上，车靴和脚踏板的接触点都没有打滑，同时脚踏板的末端还做了一个向下的收尾，站姿骑乘可以保持膝盖直立，过程中让脚踝保有弹性的上下移动。好，那既然说到了这个脚踏板了，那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是会穿车靴的人的话呢，你在骑乘这台车的时候，不管你骑的激不激烈，你只要有穿车靴骑在这台车上，那这个龙骨上面呢，应该就会有你车靴的痕迹。那我发现它龙骨内侧，就是 VBS 那个贴纸那边，哦，已经没有车靴，磨出了几道刮痕了。所以如果你今天是外观派的，就是要干干净净、漂漂亮亮的话呢，我觉得这个保护件，哦，你可能可以贴个什么止滑垫啊，或者是包个膜啊之类的，会比较好。接下来我想要说一说进排气，可以看到剑齿虎排气管的尾段做了一个上翘式的排气管，空滤位置也做得非常的高，就在电门开关那附近的高度啦。所以照这样看起来，剑齿虎是有一定涉水能力的，没错。实际骑下去聊 K 之后，我觉得这问题则是出在 CVT 进气口的部分。在车辆往前行进的过程中，还是会有水花跑进去，所以我觉得它实际可以过的水面大约就落在我脚踝再往上一点，再深就会打滑了。最后玩土嘛，绝对会遇到倒车的情况，所以不免俗的一定要把车放倒再抬起来试试看到底好不好抬。除了以上讲的这些规格之外呢，三洋的ADXTG 剑齿虎车重213公斤哦，准备重量。因为我们在骑乘林道的时候啊，一定会有什么情况，有可能会发生倒车的情况。可能很多人都会有疑问啊，213公斤这个重量，如果在林道里面倒下去的话，容不容易抬得起来？那我们刚刚呢有把油加满了，所以目前呢这个准备重量呢真真实实的213公斤。现在就把它放倒，抬一次给大家看，我来顺便也试一试它倒下去之后大概位置会落在哪里，以及会不会 会有哪一些伤痕。直立的状态把它放倒了，这过程中呢，首先它会先碰到第一个点是哪里，就是这里，这个是我们的脚踏，脚踏下面它用的材质呢，塑钢吧，下面这块蛮硬的，感觉不太容易破掉。各位可以看到，这应该也是有倒下去的痕迹，所以呢这一块应该是还蛮耐磨的啦。倒下去了之后呢，脚踏会先承受第一次的撞击，然后接着脚踏完了之后就是我们的护工，所以我预估啦，这个护工呢会蛮快就G了。一开始我以为啊，看到这种车型啊，我以为它这个 H 壳啊，或者是这个前面的这个灯啊，或者是什么前叉这边啊突出啊，应该会蛮容易靠到的。不过其实像现在看这个底下这个高度呢，我个人预测直到15公分，所以除非这一种超大颗的石头你才会去撞到 H 壳，不然的话呢基本上倒下去的话 H 壳我觉得应该都是没事，后侧壳呢也是全部都离地的，完全没有碰到地板，连后扶手也没碰到。但是呢这是左边的状态，如果你今天是在右边的状态的话，我觉得排气管啦，这个排气管的护盖呢一定也会碰到。好， anyway， 以上就是这些，现在我们就把它扶起来。那因为诚如我刚才讲的，第一个撞击点会在这边，所以呢我们在抬这台车的时候，我觉得应该要先让这一块就是底下的那边先碰到地板，然后应该会比较好抬起来。像现在这样子，它底下已经碰到地板了，有没有？再把它拉起来，然后后刹要记得按着。以我这样抬，我觉得它的重心真的在位置蛮低的地方，所以当我们的脚踏呢碰到地板的时候，有一个角度，角度越大你越好去把车按起来。刚刚这样按我觉得还蛮好按的啦，主要是它的重心够低。这台车虽然准备重量213公斤，但是骑乘起来给我体感的感觉呢不到200公斤，反而非常的轻盈。总而言之，倒车了就以两段式的方式，先让脚踏板碰到地板，让车辆和地面有角度之后再接着抬起来。说真的不是太难抬，
当天真真在这样的操作下，也可以独自一人把车抬起来。而倒车的时候，脚踏板则是第一个和地面的接触点。这次在试乘的过程中，也原地倒了几次车，但是脚踏板我觉得还算是耐撞啦，至少在还车的时候，它都还在上面。好啦，讲真的，因为不是每一个人呢都会想要去那种真的硬到不行的林道，同时当然也不是每个人都哦真的很喜欢 off road 啊什么之类的。其实很多人呢，他们也只是单纯的图一个上山看风景，他们也不是要去骑什么非铺装路面，他们也不会去享受 off road 的那种感觉。所以如果你今天呢只是单纯的想进林道，或者是没有压力的环岛，那我觉得你一定会很爱这台车，213公斤。看到这个数据呢，我想一定就会有人说，哦，这台车不适合骑去哪里，骑去哪里啊？但是这台车呢，我觉得它在重心上的设定真的蛮奇特的，重心不知道为什么就很低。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对这台车是有兴趣的话呢，真的很建议你可以上去那个三洋啊，他们的官网，他们好像有列出来哪些地方是可以试乘之类的。因为我觉得它跟我以前所骑过的大洋呢，真的完全不一样，完全不像213公斤。随着想接触林道、非铺装路面的骑士越来越多，这次三洋在 ADXTG 剑齿虎的全车配置上，我觉得可以说是下足了功夫。愿意这样搞一台骨子里真的可以进去玩土的大洋，心里真的很开心。虽然骑着骑着骑到最后，内心还是会很操真的想要去飞跳，去玩坡度更陡的坡，深度更深的溪。但是就如同前面说的，这台车的定位不是让我们拿去战斗的，它反而让我们可以以一种悠哉舒适的心态去亲近山林，近距离接触大自然，让骑车这个旅行方式回归到单纯放松，享受这个过程。虽然这次试乘的时间有限，但在实际骑过 ADXTG 之后，我对它的态度也从怀疑转为了肯定。很期待有更多没有接触过 off road 的骑士，因为这台车而开始接触非铺装路面、林道，甚至再到越野。好啦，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如果看完这部影片，喜欢这部影片的话呢，不要忘了在影片下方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哦。我是鲁特，我们下次见咯，拜拜。